现代社会常见许多怪病，有些情况会严重影响人的正常思维，使身心无法清净痛苦不堪。请问这是什么因果？应如何化解？这个里头有业障，还有环境，还有饮食，通都有关系。为什么现在会多？我相信将来越来越多。原因我们细心想想，现在科技发达，我们用种种这些化学的饲料为这些家畜那么这些牛羊猪肉甚至鸡鸭都不正常了他们都带着有病菌植物这个农药用的太多了，土壤有毒，无论种的什么东西种的一些五谷杂粮，仔细去化验，里面也含的有毒素。那么将来水污染了，甚至于到空气污染了这是科学带来的灾难人任意破坏大自然，大自然对人类的报复所以这个奇奇怪怪的病多，确实是让你身心无法清净，痛苦不堪。想到这桩事情我们想到过去李炳南老居士往生的时候最后留给学生的遗言告诉我们这个社会乱了，佛菩萨神仙降临也救不了他说我们佛门弟子唯一的一条生路就是老实念佛，求生净土。最后交代是这句话了我们看看今天社会现象就是整个地球生态被破坏了所以我们的困难就多了，改善不是容易事情要真正大家觉悟如何能把海洋水里面的毒素清除，把土壤里面的毒素清除，这不是简单的事情现在的气候反常影响农作物的产量也影响农作物的品质严重的影响那会带给这个世界饥饿的问题现在讲金融危机恐怕将来有粮食危机
能源为题甚至于饮水的为题这个要大家警觉，真的要回头。